小朋友们，今天我们来玩小小探索家的新玩具。这里边有一辆橙色的小车。还有个黄色的车厢。和一辆红色的小车。让探索家特比来开车。把车厢连接上。特比要出发去野营喽。来到野营地啦。先下车吧。让特比也下车。来冰箱这拿点吃的。哇，好多东西啊。在椅子上坐好，你也要坐好哦。他们要吃好多好吃的，有一只公牛过来啦，抓一把草喂喂它。特比要去吃烧烤啦，快点跟上哦。烧烤好啦，特比也吃一点。特比要开车去兜风。跟着一起去吧。回到野营地啦。特比好累了，先下车。特比要睡一会儿，先钻进睡袋里，开始睡觉喽。